然而一番搜查过后，却没找到解救目标，并且现场留有冲突的痕迹，情况似乎并不乐观。不过就在这时，士兵们隐约听到了一阵枪声。闻声赶去，美军发现了奄奄一息的前6队队长。可定睛一看，交火的中心竟有一名孩童趴在地上。现在首要任务是先将女孩带离交火区域，但没想到就在这时，意外发生。敌人欲想要上前补刀，却不料反被美军击杀。好在刚刚那发子弹只是命中身后的防弹钢板，因此并无大碍。而此时的敌人已寥寥无几，在美军眼里不过是垂死挣扎罢了。